鼻炎会引起咳嗽吗？孙继洲，西电集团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。鼻炎呢，它是鼻黏膜的水肿、充血、肿胀引起的一系列的症状。它的主要症状呢有鼻塞、流鼻涕。我们正常的鼻腔里面，鼻涕起一个润滑的作用。当我们鼻炎犯的时候，鼻腔内的分泌物变多，它有一部分分泌物它就不能从鼻腔擤出，而要经口腔进入到咽腔。这个时候呢，会刺激我们的咽喉，引起刺激性的咳嗽。所以说，我们的鼻炎是可以引起咳嗽的。我们临床中看到好多小孩子，他的咽后壁呈鹅卵石一样改变，所以呢，这些就是我们小孩子他的鼻涕向后倒流的时候，他的分泌物挂到了咽后壁黏膜上，也会引起咳嗽。专家提示：一、鼻炎是鼻腔内部鼻黏膜水肿、肿胀肥厚，主要症状有鼻塞、流鼻涕。当鼻炎犯时，鼻腔内分泌物变多，经口腔进入到咽腔，会刺激咽喉，从而引起咳嗽。二、临床中，小孩子咽喉壁呈鹅卵石样，所以鼻涕向后倒流，分泌物挂到了咽喉壁黏膜上，这样也会引起咳嗽。